越来越多餐饮业者使用机器人解决员工短缺的问题，并且希望借此提高服务素质。新加坡工业自动化协会则表示，正在同高等学府合作，正加紧培养研发机器人的专才。来看李凯言的报道。把食物交给机器人，再通过手机应用程序输入座位号码，机器人就能把食物送到顾客身旁。由本地公司研发的这款机器人，下个月起在15家餐馆陆续投入服务。业者表示，目前只让机器人端固态食物。因为餐馆的话，有时候地板可能有点湿，轮也是比较滑一点，所以餐馆呢，他们需要把地板确定是干净的啊。如果他们是怕可能机器人跑太快的话，对吗？他们可以把速度放慢。这家位于东海岸的海鲜餐馆，机器人都是根据地板轨道移动。业者也表示，希望使用机器人后能减轻员工的劳作，让员工能够同顾客多沟通，提升服务素质。机器人呢，我们也可以在就是长时间的操作，然后不会拉病假，OK， 不会发脾气。它目前在我们餐厅里面可以减轻我们服务员的这个工作量，让我们的服务员可以跟客人更多的沟通。新加坡工业自动化协会表示，我国目前缺乏研发和维修机器人的专才。SIA as an association has been talking to a number of institute of higher learning to explore and to help them understand the need to start to build robotic technology as part of the curriculum they should be included. 标新局表示，有意使用这类机器人来提高工作效率的餐饮业者，必须考虑到要支付的前期投资，这当中包括购买硬件、软件以及员工的培训。为抵消部分的费用，业者可考虑申请标新局的能力发展津贴。新传媒新闻记者李凯言报道。